拆110E的面板跟逆面器板把它分开，这一条线是在这边，好，分离了，再换这一条，好，换这一条，好，再换这一条，这条接到面板的，好，分开了，然后这边上面这2条，接到电池板的，分离了，那前置面板还有这个。分离，好，剩下这个通讯线，先从这边把它拆开。还有这条没有拆，这条要上胶吗？要这条。前面上胶啊，前面上胶，这先拆不开，从这边拆，这边要上胶，等下再拆了。这条接到这边，就剩这里，还有这一条也没有出胶。